餐前有44颗屎，我不会念。I don't know what that word is. 屎 something 柿子树。哦，没有，没有。餐后有44只，四十四子丝丝。石狮子，石狮子，山，我卷舌跟不卷舌都搞混了。珍珠奶茶，山前的44颗屎是柿子树，是这使了山。对，我那个字不会念。山后的石狮子，咬死了山前的石狮子树，不只是四十，这只是吼。我就听到This line just went. 不只是山前的44颗屎屎屎屎的屎屎屎了山后的屎屎屎屎屎屎屎。我中文不够好，我的舌头也不够 flexible， 不够灵活。灵活。